北京时间1月6日，西班牙人俱乐部已经是完成了这个国王杯第三轮的角逐，对手为邦费雷迪纳。那么，最终两支球队是在90分钟时间里，包括加时是战平了。那么，当面对点球大战时，西班牙人明显是更胜一筹，以4-2成功击败了对手，晋级到了国王杯下一轮的比赛。那么这场比赛吧，对于西班牙人来说绝对是值得庆祝的，对吧？但是武磊显然是很难高兴起来，原因则是在比赛中发生了一些争议的事情。本场比赛武磊在第87分钟的时候得到了登场的机会，那么这一信号对于武磊来说就非常不利了，因为在此前的2场国王杯赛中，武磊都是作为球队的首发登场的，这一次突然成为了一个绝对性的替补，显然是主教练莫雷诺对于武磊的信任感再度降低了。而且武磊在替补登场后的时间里，作为前锋球员也没有什么太多出色的一个表现。对此，咱们国内的一个权威媒体《每日新报》也是进行了评价，直言武磊在西班牙人的位置是愈发的边缘化了。当然还有更为尴尬的是，当西班牙人全体成员肩并肩这个准备迎接点球大战的时候，武磊却成为了唯一一个没有被队友搭肩的球员。当时的比赛镜头也是捕捉到了这一幕，可以清楚发现武磊是一个人孤苦伶仃的站在那里。那么导致这一幕发生的真实原因在这里不做猜测，但是咱们从球场礼仪角度去出发的话，武磊目前的处境真的是非常难堪了。对此很多球迷也纷纷呼吁吧，希望武磊在冬季转会窗口能另寻他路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西班牙人官方是做出了一个重大的决定，那就是将球队的边锋巴迪略是租借到了西乙球队马拉加。那这个消息对于武磊来说显然已经是非常不利了，因为武磊和巴迪略目前在球队中的处境是相似的，都是很难得到出场机会的球员，但唯独这个时候西班牙人选择让巴迪略去西乙锻炼自己，而坚持留下武磊，那么很可能只是现在只剩下了看中他的一个商业价值了。毕竟德国转会市场前阵子是刚更新了武磊的身价，那么经历了6次跌落之后，武磊现在仅剩下了250万欧元的一个身价。那西班牙人球队老板在支付武磊这250万欧元工资之余，完全可以得到大于这个数值好几倍甚至好几十倍的利益，那么其中就包括球队的名气、球队的收视率以及周边等。所以说球队的老板目前是最大的赢家，可以说是名利双收了。这时候武磊就需要慎重考虑自己30岁以后的职业生涯的一个规划问题了。那么各位球迷朋友对此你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探讨。如果您赞同我的观点，也请给个点赞和关注。拜拜。